逮到你了吧？救命啊！这八哥太嚣张了！刚刚我在这里给寇台洗澡，结果他过来想蹭水，我伸了一下手，他追着我啄，这一下被我抓到了吧？嘿嘿，现在老实了，给我唱歌。你刚刚不是很嚣张吗？笑一个。恭喜发财！嘿嘿，还知道给我说好话。抵制日落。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刚刚不是很嚣张吗？咦，又开始啄我了是吧？本来我还打算放了你。不叫小宝，说句好听的，1到6到10，1加1。1加1等于几？嘿嘿嘿嘿，又开始啄我了是吧？本来我还打算放了你的啊，看来你不知悔改啊！呦，啄得还挺疼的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！你还知道喊救命？看你这一次态度还不错，我就决定放了你，下次别再偷袭我了啊！去吧，走。哎，临走还给我啄一口。你这个家伙，刚给你放掉，你又开始嘚瑟了。是你大爷！你是我大爷，你也太嚣张了吧！看来我得好好的教训你一下才行。这家伙脸皮是真厚啊，又来了。恭喜发财！哎，这家伙这一次还挺有礼貌的，过来跟我说恭喜发财。好吧，我让开让你洗。差点被寇台给他抓下去了。你想学鸭子游泳吗？哎，你快出来吧，啊，让他洗一下。水有点深，刚刚被寇台给他啄怕了。来，我帮你放点水啊，别偷袭我啊。哟，下去了，好厉害，可以像鸭子一样在里面直接游。洗好了吧？谢谢。啊，你还知道跟我说谢谢，这一次真的是有礼貌的，下次不要再偷袭我了啊。